睡眠呼吸中止它这件事情是你在睡觉的时候一直处于缺氧的状态，那久而久之，一些慢性病，包括高血压、心脏病啊，然后再缺氧更严重的就是失智、阿兹海默啊，都有可能睡眠呼吸中止。因为我自己有啊，然后我自己帮自己治疗啊，大概戴半年，我现在已经没有再戴了，那已经好了。这原理就是我们上颚是跟头骨连在一起的，下巴是悬吊系统，它会往前往后滑移，所以我们透过这个睡眠呼吸矫正器，把它扣在上颚之后，引导我的下巴到比较前面的位置，来让我的呼吸道畅通。然后再加上舌肌的训练，我们把我舌头做重训，让它有力气，喜欢在前面的位置。我们会有一个数值，那个数值叫做 AHI，5以上就是轻度，5到15是中度，15到30是重度，超过30就极重度。我自己用到现在1年多没有再变差，当然还是要搭配健康的生活饮食啊。如果你有睡眠困扰，自由的地困，都有困没题，欢迎来找邱大。